记者刘冰泉南投报道，玉山海拔高度为3952公尺。在2016至2017年由内政部国土测绘中心所做最新测量，测的 3952.430 正负 0.045 公尺，是目前测量技术所得最精准高度，比1976至1979年以间歇法三角高程测得的 3952.348 公尺38年来长高 8.2 公分。玉管处表示，最新测量结果仍是3952公尺，相关解说宣导资讯标示仍维持不变。玉管处指出，玉山之名始于1685年台湾府志，而玉山高度的首次测量是在日治时期，由参谋本部测量部测的比海拔3776公尺的富士山还高，因而在1897年改名为新高山。1904年台湾总督府临时土地调查局测的高度为3945公尺，1909年重新测量将标高更正为3962公尺，1925年依水准测量方式精密重测主峰标高为3950公尺，1947年台湾省政府将新高山改回为玉山，1957年由美国远东陆军制图局测的高度3997公尺，1967年将高 3.5 公尺的于右任铜像树立于玉山山顶，玉山一度挤近4000公尺高峰。玉管处表示，目前玉山主峰石碑所示3952公尺，系参考前联勤测量队于1976至1979年以间接法三角高程测得的 3952.348 公尺为主，之后在2003年土地测量局现改至内政部国土测绘中心测量玉山主峰三角点为 3951.798 公尺，比之前的高度略低。最近一次测量则在2016至2017年由国土测绘中心以正高测量，得到 3952.430 正负 0.045 公尺，是目前测量技术所能达到最高精度。由于海拔高度仍维持3952公尺，相关标示资料不变，盼利用最新测量结果与历史文献让外界更认识玉山。